大家好，我是奈里，今天要来改松紧带裤。这件裤子只有后面的裤腰是车松紧带，先把前面的棉绳剪掉。拆开裤腰车松紧带头与尾一小段压线，等一下要接新的松紧带。现在先来固定新的松紧带。拉过去，现在把新的松紧带扯在裤子的缝缝上。另一边拿掉旧的松紧带，新的松紧带扯在裤子的缝缝上。最后把刚拆开的地方补车压线，完成。